您好，陈燕莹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北美地方新闻。新闻开始，带您快速浏览各地最新要闻。美国确诊超8000万 ，Omicron 变种 BA.2 成主导毒株。根据美国霍普金斯大学统计数据，截至目前，美国累计新冠病例已超过8000万例，死亡超过97.8万人。CDC 估计 ，Omicron 变种 BA.2 已成为在美传播的主导毒株，占美国新增新冠病例的半数以上。目前确诊和死亡这两项数字，美国依然居世界之首。美国农业部消费者年底食品支出将超过4%。美国农业部发布了2022年食品价格展望，预计食品杂货成本将继续上涨，到今年年底，消费者在食品上的支出可能会增加4%。农业部表示，许多厨房主食的成本将会上涨，乳制品价格预计将上涨5%，谷物和烘焙食品的价格可能上涨4%。柬埔寨地下赌场发生命案，一名25岁男子遭枪击身亡。周二，一名25岁的西班牙裔男子在天普靠近 Las Tunas Drive 9100号街区的地下赌场被发现遭到枪杀。调查人员称，这名男子被发现上半身至少有一处枪伤，他在现场接受了治疗后仍不治死亡。有线索的人可拨打电话联系洛县警局凶杀组。南加知名学院误发上百封奖学金录取通知。南加州 Claremont McKenna College 近日向数百名申请奖学金的学生发出录取的电子邮件，但是收到通知的学生隔天就收到另一封电子邮件，表示系统出了问题，学院已移除奖学金录取资格。校方表示，奖学金的录取名额只有8名，他们已经向受影响的学生和家庭道歉。中天中望这里报道。